第一节课我们来看亚马逊选品的一个核心思维，这些核心思维我们在选品之前一定要熟知。为什么我们要先学习选品的核心思维？核心思维其实告诉我们选品的一个大的框架、大的方向，让我们不至于上来选品就进入一个误区里面去。俗话说，方向不对，努力白费。如果说你刚开始选品的这个想法、思路或者路线错了，那么你后面的路肯定会越走越偏。所以我们这节课的目的就是要给大家树立一个选品的一个底层思维，你的核心思维是什么，你的方向是什么啊？这样才能确保我们后面的路都是正确的路啊。核心思维的第一个，我们先来看亚马逊选品的一个发展轨迹。我们来以这个年头作为这个选品轨迹划分的3个区间划分的一个因素啊。我们先来看2013年到2016年的选品。这个时候选品我们可以称之为单纯的选品。这个时候卖家的主要任务是干什么？是找产品、上产品。在大部分的类目里面，产品上架就可以出单，自然流量非常的给力，非常的多。那个时候 CPC 的广告费远没有现在这么多这么贵啊，很多卖家甚至基本上都不开广告。我们把产品上线之后，特别是越往前啊，靠近13年这时候，13年到14年到15年，当然越往后这个流量越来越贵，越往前那么产品上线之后就可以直接出单。那个时候大家心里想的只有一点啊，我选了好的产品，把产品赶紧上线到亚马逊上，赶紧上传 listing， 等待出单就可以了。那么这个时候其实我们的一个难点是什么？难点不在于找产品，而是找到一个产品之后去找工厂比较困难。那个时候跑工厂是件非常非常困难的事情。那个时候工厂的老板普遍调子都非常高，当你去了之后，他知道你是一个小卖家，大部分的老板都不会去搭理你。那个年代找工厂是非常费劲的事情啊，不像现在168上随便你联系一家工厂，他不但可以帮你免费贴标签，可以帮你免费质检，可以帮你免费发货，可以帮你免费做搭配等等等等。那个时候这些服务都没有。我们记得当时我们去做了一款女包的产品，当时看好了一款产品去找工厂做，很多工厂都不愿意接这个单，最后找到一家比较小的工厂才把这个单做下来，才把这个产品发出去。这就是我们当年面临的困难，就是不是说选品的困难，而是说找工厂的困难。其实现在很多亚马逊的大卖就是从这个时候单纯的选品开始起步的。我们来看这张图片，这个人大家可能很多人不认识，但是他旁边的这个品牌，如果你是跨境卖家，你一定要认识。这个品牌是安克，我们中国称为安克创新，那么这是他的创始人杨蒙。安克这个品牌是我们中国跨境电商的老大啊，他也是最早一批进入跨境电商这个行业的，现在也是中国跨境电商发展的最好的一家公司啊。那么他在2011年注册了安克这个品牌，当时他注册完这个品牌之后，他们的货是哪里拿的？是从华强北拿的。华强北这个地方，那么做 3C 类目的卖家肯定都很熟悉，全球60%到70%以上的 3C 类电子产品都是华强北出的。那么当时安克创新的创始人就从华强北拿货，然后贴上自己的品牌标签，然后通过亚马逊等平台进行售卖。短短1个月的时间，他就赚取了人生的第一个100万美金啊！这就是安克的起步，这就是我们说的第一个选品的阶段，13年到16年的单纯的选品阶段，也是我们后面要介绍的这个金字塔里面的最底层，单纯的选品 copy 产品的阶段。那么到了2017年之后，到2021年，单纯的选品成功率就小了很多。那么为什么成功率小了很多？就是因为市场的竞争越来越激烈，涌入的卖家数量越来越多。我们知道前几年每年涌入亚马逊的新卖家，每年的数量都在100万以上。如果说这个年代还存在信息差的话，就是说你在卖产品，你在做跨境，别人不知道。那么到了这个年代，信息差就已经基本没有了啊，就已经基本没有了。那么这个时候产品你要脱颖而出，你可能就要寻求产品和需求上的差异化。因为如果你不做差异化，你就发现在很多的类目，你选了产品，第一个你上线之后没有流量啊，可能甚至连曝光都没有。第二个，当你发现一个产品上线之后，当你刚要看到赚钱曙光的时候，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大批的同质化的产品开始袭来了。你卖10块，对方卖8块；你卖8块，对方卖6块。那么这个就是同质化的竞争，价格战的竞争会让你非常头疼。所以说在17年到21年，那么产品的差异化就成为卖家追求的一个重点。这就是我们后面所要介绍的选品金字塔的第二个层级，差异化的选品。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已经从单纯的选品 copy 产品到了第二个层级，差异化的选品。那么时间线再来到2021年之后，
到现在，那么从21年到现在，你会发现简单的差异化在很多类目也开始行不通了，选品又要升级了，升级到了创造产品的阶段。我们说创造性的选品其实已经不叫选品了，已经叫产品开发了。如果说单纯的选品是 copy， 那么差异化的选品就是 copy 的升级，那么创造性的产品就是选品的最高境界。因为你这个时候不单单是去模仿或者去改进，这个时候你已经发掘出了顾客的新的需求，或者升级了顾客的需求，达到了一个更高的层级。我们看这个选品的金字塔，现在入场的很多卖家其实大部分都还处在这个最低的阶段，特别是新手卖家，就是单纯的选品 copy 产品，通过一些数据软件，通过一些 best seller 排行榜啊， House New Release 新品榜啊，那个 Move and Shake 那个飙升榜等等，去看什么产品好，或者去通过国外的一些灵感网站去看什么产品好，然后自己去168上拿货卖产品。这就是大部分新手卖家跟初级卖家都处在的一个阶段，选品的最低阶段，我们叫做单纯的选品阶段。那么部分有运营经验的卖家，或者对这个类目有深入认识的、深入研究的卖家，可能就已经往差异化选品的这个阶段在走了。那么最后那些少数有充足的人员配置、有充足的预算、有充足的资源、有充足的经验的卖家，那么就像安科创新一样，他们已经达到了最高层级创造产品的阶段。我们看这是安科创新现在的旗舰店，7大类目，刚开始是以 cables 数据线起步，后来发展到充电器，再后来发展到无线电充，发展到储能产品，再后来发展到7大主营类目。那么安科也是现在中国跨境电商的一个标杆的企业啊，它就达到了选品的最高层级，创造产品的这个层级。虽然我们看这个金字塔往上升很简单，但是对于亚马逊卖家来说，每一次选品的升级其实都是一次巨大的挑战和跨越。首先我们来看，如果你是从单纯的选品到达这个差异化选品这个阶段，那么这个时候你需要付出什么？首先你要去分析大量的类目和大量的竞品，因为只有通过这种分析啊，数据分析，各种其他的分析，你才能知道你想选的这些产品它有哪些优点和缺点，顾客吐槽的点在哪里，或者它的短板在哪里。当你知道了这个产品的短板，你的差异化才有迹可循啊！我们知道差异化不是说随便换个颜色或者换个什么包装就是差异化，差异化一定要有迹可循，一定要以市场为前提的差异化。这个时候你只有研究了顾客需求，研究了产品的短板之后，你才能知道自己往哪些方向进行努力，往哪些方向进行差异化的改造。那么这个时候你要干嘛？你要分析庞大的数据，庞大的竞品，你才能找到这个蛛丝马迹。第二个，你差异化的点确定了之后，那么难点就更多了。你想要那个差异化的设计啊，设计思路怎么去落地啊？谁帮你落地？你供应链的资源有没有？你去找工厂，工厂会不会配合你？你现在已经在合作的工厂有没有这个能力，有没有这个实力去帮你完成你的差异化的点？所以我们看似差异化只有3个字，其实它中间的难点和细节非常非常多。当然我们说的这个差异化是比较高级的差异化啊。如果你的产品差异化只是换一个颜色，换一个包装或者换一个搭配，那么这个差异化还是很简单的。为什么我们不提倡这种非常非常简单的差异化？因为越是简单的差异化，其实进入的门槛就会越低。今后如果没有知识产权的保护，你的这个差异化立马就会被别人 copy 过去，那么这种同质化的产品就会越来越快的进入你的类目，那么你的类目可能马上就会面临这种同质化的价格战的竞争。所以差异化的高低也在一定程度上决定了你产品生命周期的一个长短。所以我们提倡的是去做一个市场认可、市场需求的差异化，而不只是仅仅换个颜色这么简单的差异化啊。当然很多卖家可能刚接触这个选品还不知道什么叫差异化。我们来看一个例子啊，这个是一个牙刷，当然这个牙刷不是给人刷牙的，是给宠物类目的狗刷牙的，这是宠物类目的一个牙刷产品，狗牙刷。那么我看这个牙刷就跟人的牙刷差不多，但它有2头，一个大的一个小的。然后这个它是另外一种牙刷，它是套在主人的手指头上给它的狗进行刷牙的。我们看这2种牙刷，那么这个产品它就是把牙膏2种牙刷融合在一起做成了一个套装，那么这一个产品就可以满足顾客很多很多的需求啊。这个和牙膏，这就是一个不错的差异化产品。那么这个品牌是亚马逊宠物类目的一个比较大的品牌，它做差异化也是做得非常出色的啊。如果你是宠物类目的卖家，可以多去关注一下这个品牌。这是第一个，从单纯的选品到差异化选品的阶段，你要付出的努力有很多。那么从差异化选品到创造产品的这个阶段，那么你将付出的努力会更多。可以说从差异化选品到创造性选品，这是一条巨大的鸿沟。我们知道有一个原则叫228原则，
那么这里可以很好的诠释28原则，就是80%以上的卖家，当然可能更多，那么终其一生可能都到不了创造性选品这个阶段。那么虽然说这个说法很残酷，但是现实就是这样子。但是我们还是要往这个方向去努力，万一成功了，对不对？如果说你想从差异化的选品到创造产品这个金字塔最顶端的这个位置去发展，你将会付出什么？首先，你要有对类目更深入的研究。之前的差异化我们说了，你要对类目有研究，那么这个创造性选品就要比差异化有更加深入的研究。差异化是让你通过大量的竞品的调研，让你发掘产品的痛点、难点，去改造产品的痛点、难点。而这里的创造性选品又升级了，它需要你去发现顾客的新的需求，或者说去升级顾客的需求。这个不仅仅是去调研类目的竞品一些数据或者吐槽的点，当然这个我们也要去做，我们还要去把产品更新的功能给创造出来啊。如果说从 copy 产品到差异化产品，它是一个 A 到 A 加，那么从差异化选品到创造产品，这个过程就是一个 A 加到 A 加加加加的过程，是完完全全的质变的。我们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啊。如果我是跨境卖家，就不可能不知道这个产品。这个产品呢，当年可以说是异常的火爆，也是跨境行业一个具有里程碑式的爆款产品。当然，这个产品让很多卖家发了一笔小财，也让很多卖家最后赔得倾家荡产。我们说亚马逊上的爆款产品就是这样。进入的早了，你就可以吃肉；进入的晚了，你可能还可以喝到一点汤。如果你进入的时期恰好是这个产品的生命周期的末端，那么你可能不但汤喝不到，那么还可能赔很多钱进去。这就是当年爆火的一个产品，指尖陀螺。它的功能是什么？功能是解压。我们看右边的两个产品，其实就算是创造产品的一种模式。我们知道这个产品的功能是解压，但是它的这个模式是两个手指头摁住中间这个按钮，然后再旋转。然后这两个它的功能也是解压，但是它们的产品已经发生了根本性的改变。这个是通过一个小珠子在旁边进行转动解压，这个虽然跟它有雷同，但是产品的形状已经完全不一样了。我们看这几个东西还可以取下来，不但可以通过转动来解压，还可以通过去塞这个类似子弹的东西去解压。我们看这个产品也是一样，这个产品是类目的一个 best seller 产品，是卖的很好的一个产品。我们看它这个产品也是非常新颖。那么后来又有卖家根据这个产品的灵感，就创出了这样两个小球的一个解压产品。这种都是创造性产品的一个表现啊，都是创造性产品的一个表现。所以说我们看选品的三个层级，从单纯的选品 copy 产品到差异化产品到创造性的产品，看似只有短短的两个箭头，其实它要走很长很长的路。很多卖家刚才我们说了，终其一生都走不到这个位置，还有很多卖家可能要付出几年甚至10几年的努力才能达到这个金字塔的最顶端啊。当然我们说的是三种选品的阶段，它并不是完全的隔绝的，并不是说我现在已经到了差异化的选品，那我就完完全全不能去 copy 别人产品，或者我已经达到了最高的创造产品的阶段，我就不能再去差异化的去选品，不是这样的。这三种其实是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的啊。你开了湿膜的卖家，比方说你有了创造性的产品，那么你也可以去感觉某个蓝海类目有好的产品，你也可以去 copy 啊。然后如果你发现了它的缺陷或者不足，那么你也可以把它去进行差异化的改造，这个都可以。我们说这三个并不是说完全隔绝，现在很多的卖家其实他店铺里面三种都有啊，有他创造性的产品，也有他差异化的产品，也有他 copy 来的产品啊，这个都有。我们说这三个它并不是隔绝的，所以说我们看这三个选品的维度，其实它的发展轨迹，很多卖家可能以为是这样的啊，我在曲线上升，其实并不这样子。我单纯的选品 copy 阶段啊，我想升级的时候，我可能会由于经验的不足，可能会跌到这里，然后再缓慢的上升。那么到了这里，我想去创造性的选品，那么我可能会投入大量的时间、精力、金钱去研究，我可能会再次下降、下跌到这里，然后我再上升。虽然它的总体的曲线上升了，但是它中间会面临很多的曲折。所以说我们说的三个层级，没有往上升一个层级啊，卖家肯定会脱一层皮，肯定会走很长很长的路，包括很多很多的弯路。那么我们这节课的目的就是为了让大家少走弯路。所以我们讲到这里，这三个选品的维度，这三个选品的阶段，大家应该有一个大概的选品的底层思路在里面，那就是选品一定要干嘛？一定要选择适合你自己的产品。你在选品之前要问一下自己，我能投入多少预算？如果你的钱很少，那么你千万不要去开私模，不要去想我上来就是搞什么创造性的选品去开什么私模。那么一个私模起不来，你的亚马逊的事业可能就终止了啊。我们说私模很贵的，一个塑料的私模可能工期要几个月或者更长，那么它的费用可能几万到10几万、几十万都有。所以说这里为什么我们说穷人他比富人成功的难度要大一点？因为穷人他的试错机会很少，
因为穷人的试错机会很小，我们小卖家的试错机会也很小。如果说你这个试错没有起来啊，那么你的亚马逊事业肯定就终止了。为什么？因为你的创业的预算已经花完了。但是大的卖家或者富人，他们有大把的试错机会，我可以上5个产品、10个产品，甚至50个产品，最后哪个产品活下来了，那我就去大力去打造这个产品。但是穷人或者说小卖家，他是没有这种大把的试错机会的。所以说这个时候我们要预算用在刀刃上。所以说你在选品之前，你要先问自己一句：我能投入多少预算？第二，你对这个类目的研究有多深啊？如果你的研究不深，你千万不要做什么无谓的差异化。我们举个很简单的例子，之前有一个卖锅的卖家，他看到的一款锅是黑色的，那么他可能从某个地方学来了一些差异化的一些做法。他说我去生产一款红色的锅，他把这个锅里涂成红色。但是我们知道这个锅它的主要功能干嘛？是炒菜。你是黑色的锅或者红色的锅，你对这个顾客的需求没有任何的提升，或者是没有任何的帮助。所以说这种差异化就是没有以市场为标准的差异化，这种差异化就是无谓的差异化。所以说如果说你对类目的研究还不够深，那么这个时候你可能做差异化就是没有方向的，盲人摸象的。所以说这个时候你需要先去研究类目，先去研究产品，把产品研究透彻，才去做差异化。这个时候你的差异化才是市场所认可的差异化。第三个，你要想一想你有没有匹配的供应链。如果你的供应链不熟，或者你没有合作了很久的供应链，那么我们还是不建议大家贸然去投入重金去开私模啊。我们之前接触过一个卖家，让工厂开私模，结果私模做的产品它是有设计缺陷的，只有导致它的产品在使用过程中也有缺陷。那么双方就开始扯皮，最后的结局是什么？最后的结局是不欢而散，然后工厂也做一定程度的赔偿，但是这个产品已经废了，然后你对这个产品的投入的精力、预算、时间也废了。所以说这个卖家的损失其实还是很大的。所以说对于卖家来说，积累供应链资源、积累工厂资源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方面。如果你没有供应链资源，或者你没有较强的供应链资源，你往上走的时候难度会非常大。所以说我们总结一下，如果你的预算资源都不多，那么你可以从我们说这里的第一个层级开始啊，第一个层级开始，先小成本的试错，那么积累了经验，积累了行业经验、类目经验、产品经验之后，再向下一个阶段去发展啊，不要贸然一进来啊，我就要干什么，我就要从第2等级或者最高等级发展，那都不现实。如果是你的资金、资源、经验都够，那么你上来可以从第2个差异化选品开始，这都可以。那么换句话说，如果你在这个类目已经有非常多年的深耕，无论是供应链资源，还是行业的经验，还是对这个产品的了解，还是人员的配置都非常充足，那么这个时候你可以从创造产品的这样一个阶段开始。所以说我们总结到最后就是什么？我们刚才只说了选择适合自己的产品，我们要把这句话补全。第一个要选择适合自己的产品，不要盲目的一口吃个大胖子，这是不负责任的选品方式。除非你家里有金山银山啊，除非你家里有几百万、上千万的钱可供你造，否则选品还是要结合审视一下自身的实力。第2点是选择有市场前景的，因为我们做亚马逊的目的是为了赚钱，我们做亚马逊的目的不是为了做慈善，所以我们选品一定要是有市场前景的产品。第3个就是选择自己能力范围之内的产品，也就是什么？也就是你能搞得定的产品。我们看亚马逊的有些类目啊，你去仔细研究之后会发现，很多新上的产品短短几天之内就可以积累几百上千个 review， 而且类目内的多个产品的打法都是差不多的。那么这说明这个类目什么？明显玩黑帽的卖家比较多。什么是黑帽？就是喜欢玩一些黑科技的卖家。那么这样的类目对于新手卖家来说，或者对于经验资源不足的卖家来说，最好还是要远离。为什么？因为你跟这样的黑帽卖家去竞争，一个是影响心情，二是时不时的他是玩黑帽，他可能会来搞你一下，那么你的平时的运营就不会很顺畅。所以为什么要说这个话题？就是说大家一定要选择自己能力范围之内的产品。第3点啊，能力范围之内的产品。所以我们总结起来，第1堂课选品的核心思维就是什么？选择适合自己的产品，选择有市场前景的产品，选择自己能力范围之内的产品。这就是我们说选品的一个底层的模块。大家要先对亚马逊的选品有个底层的思维在那里，有了这个思维，我们才能继续的往下走。所以大家不要觉得这种底层的思维课很虚，恰恰相反，这种课给我们树立的是一个大的方向、大的逻辑框架。如果没有这种课的指引，那么你上来可能路线就错误了，那么你可能一下来投入重金啊，去搞这搞那，最后把这些钱赔得精光，然后你的亚马逊的路线也戛然而止。所以说我们说这个底层逻辑课，我们一定要先在自己的脑子里面有这样一个思想，就是选品一定要是适合自己的，有市场前景的，然后自己能力范围之内的产品。好，这就是我们第1节课亚马逊选品的核心思维啊。这一节课讲的内容，大家在选品一定要好好思考一下，一定要好好思考，这是非常重要的啊。